大家好，我是常师傅。有小伙伴问我，他问我他那个刹车啫喱啊有没有用？什么是刹车啫喱啊？就是网上不是广告嘛，刹车盘有异响啊，或者说你的这个制动力不足的情况之下，把那个啫喱膏涂在上面，就能消除异响，提升你这个制动力。那么我们先来想想看啊，你这个刹车到底是异响还是制动力不足？你这个制动原理是什么？你的刹车制动原理是这个油压带动的这个夹器把这个碟片夹住，到底是不是因为脏了，还是因为沾油了，还是因为你这个来鳞片磨损了，导致你这个制动力不足的？如果说是你这个来鳞片刹车块磨损了，你这个刹车啫喱能代替来鳞片吗？那显然是不可能的，是不是啊？如果说是你上面沾上油或者脏东西的异响，那么很简单的，碟片异响，你拿酒精啊，或者说别的什么清洁剂啊什么之类的，给它洗干净、擦干净，就可以解决异响了。如果说是你这个刹车块有异响，那你可以换一个这个刹车块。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刹车块是不是不一样？因为我这辆车我自己在装的过程当中，不小心注油的时候把这个油跌到这个碟片上面了。我把这个碟片拿下来，用酒精擦了擦，洗了洗，好了。但是呢，还是有异响。后来呢，是不小心，因为这个来鳞片我没检查，因为来鳞片上也沾上油了，那怎么办？那我只能换一个来鳞片了。那其实很简单呀，我们只要找到这个异响的原理就行了。到底是盘片脏了，还是刹车块沾上油了啊？如果说刹车块上面的油清洗不掉，换一个刹车块就好了。一个刹车块，你在网上买便宜的几块钱，贵的10几20块钱。虽然说那个啫喱也不是很贵，但是呢，我们自己去想一想，这个物理的一些原理大家都清楚的，它真的能帮你消除这个异响，以及能提升你这个制动力吗？所以说，但凡跟公路车有关的一些东西啊，这些有一些无良的商家啊、资本方啊，他就想尽办法去圈你们这些骑车佬的钱，因为你们的钱好骗啊。看到你们买这些东西啊，就有一种当初看到那些大爷大妈在小区里面买保健品的即视感。所以啊，大家理性点消费，用自己的肾结石好好想一想，这个东西到底你有没有用，不要盲目的去消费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加关注，谢谢。